这是什么地狱开局？上一秒还在执行任务，下一秒就穿越成了一个小太监了。在这完全弄书的后宫里，我恐怕连活下去都是奢望。小林子，还愣着干什么？陛下今晚要来，本宫背后的皮肤有些干，进来替本宫推油。推油？这可是被称为妖妃的苏贵妃，传闻上一个碰到她皮肤的太监已经被剁碎喂狗了。我是假太监啊，这进去不是送死就是穿帮。怎么，嫌本宫脏，还是你也想去慎刑司走一遭？奴才不敢，奴才这就伺候娘娘。死就死吧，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检测到极品红颜苏贵妃，红颜图鉴系统激活。恭喜宿主获得新手大礼包纯阳推拿手功法1本，至阳按摩手法，可使人享受极致的愉悦。好感度已激活，当前苏贵妃好感度5。发布新手任务，与苏贵妃肢体接触10分钟，任务完成将获得更多额外奖励。纯阳推拿手，听起来挺不错的样子。只要把这苏贵妃伺候舒服，就能在后宫站稳脚跟了。等等，你的手怎么这么烫？只有真男人的血气才会这么烫。小林子，你该不会没切干净吧？娘娘息怒，奴才自幼体弱，修炼了一门名为烈火掌的气功，专治宫寒体虚。这手烫是为了给娘娘化开淤堵啊。气功，若是按得不舒服，本宫就把你的手剁下来。这纯阳推拿手可一定要靠谱，不然以这妖妃喜怒无常的性格，要是伺候不好她，我恐怕小命不保。该死的奴才，你往哪儿按呢？轻点儿！娘娘，此处是肾阴穴，通气血的，您忍着点儿，越痛越舒服。恭喜宿主完成新手任务，获得缩阳功1，可缩阳入腹，以假乱真，破望金童异能永久，可透视万物，洞察隐藏情报。不枉我煞费苦心给这妖妃按了这么久，有了这2样东西，我在这后宫又多了几分立足的资本。皇上驾到！快撒手！被陛下看到本宫这样，你我有10个脑袋也不够砍的。扫描对象：肾元亏空，外强中干，重度阳痿，不孕不育，1秒泄洪。没想到这皇帝竟然是个重度阳痿啊！爱妃，你这是……完了，这可是捉奸在床的既视感啊！陛下，臣妾旧疾复发，背痛难忍，这让小林子替臣妾推拿缓解呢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啊！朕平日里就觉得这宫里的太监笨手笨脚，没想到小林子竟还有此等手艺。看爱妃这气色，比吃了灵丹妙药还管用。既然爱妃还没完，小林子，你继续。哼，朕就在这看着。啊！动手！这是圣旨。这皇帝是有什么大病吗？喜欢给自己戴绿帽？爱妃如此动人，朕突然来了兴致。小林子，你在旁边扶着娘娘的腰，别让她乱动。该不是要现场直播吧？古人玩的这么花吗？该死！陛下，这就结束了？果然，这皇帝肾元亏虚到了极点，
根本就是一样蜡枪头，中看不中用，白白浪费了苏贵妃这般举色。朕突然想起还有奏折未批，今日国事繁忙，朕一时没了心情。小林子，伺候好娘娘，朕改日再来。滚！都给本宫滚！你们男人没一个中用的！娘娘，阳气未散，轻易动怒容易伤了脉络。他要是像你这般关心本宫就好。娘娘，我看陛下刚才脸色不太对，可是有什么隐疾？狗奴才，轻点儿！我问过太医，太医说陛下身体无碍。那刚才陛下为何？娘娘，大事不好了！娘娘，臣妾参见皇后娘娘，不知深夜造访有何？苏婉儿，你还有脸问本宫？陛下刚从你这儿怒气冲冲的离开，是不是你这狐妹子惹怒了龙颜？臣妾冤枉，臣妾只是伺候陛下安寝，并未做任何。还敢顶嘴！娘娘问话，你只需认罪。这老妖婆，摆明了是趁陛下生气来落井下石的。要是让苏贵妃倒台，我也得跟着完蛋。来人，给本宫搜！本宫怀疑这华清宫里藏着什么见不得人的巫蛊媚药。启禀皇后娘娘，搜到了，是验圣之术，上面写着太后的生辰八字。这不是我的，是有人陷害我。人赃并获还敢狡辩，诅咒太后乃是诛九族的大罪。来人，将苏氏拿下，这宫里的奴才全部乱棍打死。先用破网精通看看再说。这分明是陷害。慢着，这布娃娃有问题。哪来的狗奴才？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，给本宫把他的舌头割了！这布娃娃上的布料崭新，甚至还有折痕，明显是刚塞进去的。奴才斗胆请娘娘闻一闻，这布娃娃上是不是有一股桂花油的味道？去闻闻。这种桂花油只有新者库的粗使太监才会用。贵妃娘娘身怀龙涎香，怎么会有这种低贱的味道？娘娘，这是有人栽赃陷害，想借您的手杀人，陷您于不义啊！该死！本宫费尽心思布的局，没想到竟然这么轻易就被这狗奴才发现了端倪。娘娘圣明仁厚，还请娘娘详查。确实是桂花油的味道。手脚不干净的狗奴才，来人，拖出去喂狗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奴才小林子。小林子，本宫记住你了。在这宫里，太聪明的狗，通常都活不长。单凭这妖妃一人可护不住我，看来得找一个更大的靠山。这老太婆，真是时时刻刻都想置本宫于死地。这次多亏了你这奴才，才让本宫躲过一劫。娘娘言重了，这是奴才的分内之事。我这寝宫
还缺个管事的，以后就由你来负责。谢娘娘厚爱。苏贵妃好感度加15，奖励宿主白银300两，补髓灵液乘1，滋阴补阳，益肾补元，对肾元亏虚之人有奇效，已存放系统仓库。益寿补元，刚好适合那皇帝，不对，是更适合我。2滴补髓灵液，可微微调理皇帝的身体，让他能有反应而不足以行房。等尝到了甜头，我就不信你不把小爷供起来。站住！哪宫的小太监，懂不懂规矩？这是你能闯的地儿。李公公吉祥，奴才华清宫小林子。哼，皇上正在批阅奏折，岂是你想见就能见的？公公，此事关乎龙体安康，若因你阻拦而耽误了，恐怕你担待不起。好个牙尖嘴利的奴才，惊扰圣驾，咱家现在就能扒了你的皮！公公息怒，您不妨先听奴才一言。若是觉得奴才是刻意惊扰圣驾，再治奴才的罪也不迟。说，公可知陛下有肾元亏虚的隐疾。你所言之事，当真？奴才所言若有半点虚假，公公砍了奴才的脑袋便是。华清宫的小林子在外求见。朕记得你昨日帮爱妃推拿的小林子。奴才小林子叩见陛下。李公公说你有法子调理朕的龙体。回陛下的话，今日觐见，确有把握为陛下分忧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太医院汇集天下名医，这么多年都束手无策，你一个小太监，凭什么觉得自己能行？陛下，太医做不到，不代表奴才做不到。你继续说。奴才进宫前偶得一秘方，搭配膳食补之，可益寿补元，使男人重振雄风。朕凭什么相信你？陛下食用完奴才秘制的粥膳后，如无效用，奴才愿以死谢罪。都退下。朕便信你一次，你最好真有些本事，不然朕就诛你9族。这皇帝老儿身体不行，脾气还挺大，动不动就砍人。哼，等你求上小爷的时候，看我怎么折腾你。来人，带走！擅闯贵妃寝宫，你们要造反吗？贵妃寝宫，今天你主子可护不住你，是吗？我倒要看看，有本宫在，谁能带走他？苏贵妃，咱家可是奉了皇后娘娘的口谕，来查秽乱宫闱的。有人举报，这新来的奴才根儿没除干净，还留着那肮脏东西。这老烟狗把脏水泼得这么熟练，看来今天不动真格的是不行了。混账！他是本宫的人亲自验过的。哼，是不是真的？带回净室房，让咱家瞧瞧就知道了。我看谁敢！苏贵妃如此相护，莫不是这小子当真与您有染？若是真的，恐怕连苏家也逃不过满门抄斩的下场。娘娘，为这种小人动气不值得，您且歇着，让小的来。
王公公，请神容易送神难，这一趟去了，你那进士房的主位，怕是要换人做了。哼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带走。慢着，去找陛下，咱们送皇后一份大礼。老烟狗，你要是识相的话，就赶紧放了老子，不然没你好果子吃。小崽子，你不会真以为苏贵妃保得住你吧？抓你可是皇后娘娘的意思。在这后宫里，皇后娘娘要你3更死，你活不到5更。像你这么嘴硬的，咱家这把刀不知道送走了多少。不过只要你承认与苏贵妃有苟且，咱家就放了你，如何？果然，这老烟狗是冲苏贵妃来的。私设公堂，滥用私刑，陷害贵妃，草菅人命。若是让皇上知道了，你全家的脑袋够砍吗？拿皇上来吓唬咱家，你见过皇上吗？像你这种小太监，就算把你剁碎了喂狗，也没人能知道。老烟狗，你最好别落在我手里。小崽子，你先活过今天再说吧。来人，给咱家把他的裤子扒了。皇上驾到！朕看谁敢动他！放肆！谁给你们的狗胆，敢动朕的人？陛下明鉴，这奴才根儿没切干净，他与苏贵妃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这是秽乱宫闱的死罪呀！你血口喷人！老烟狗，等的就是你这句话。缩阳宫，陛下，奴才愿当众验明正身。若奴才真是假太监，愿受千刀万剐之刑；若奴才清白，还请陛下诛这老烟狗9族。李公公，你亲自去验。小崽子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，苏贵妃也得跟着陪葬。这怎么可能？回陛下，小林子的身体干干净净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明明阳气极重。狗奴才，敢欺君，还险些害死爱妃的人！来人，把这老烟狗拖出去，乱棍打死！小林子，你受委屈了。你之前说的秘方，何时能起效？回陛下，此病积劳成疾，不能用猛药，虽能治，但必须徐涂之。每日清晨，需由奴才亲自熬制药膳调理。那补髓灵液化进药膳里，最多也就是让你每天早上起点生理反应，离真正的重振雄风还差得远呢。你就慢慢求着我吧。好，朕听你的，徐涂之。这面如朕亲临的金牌赐你，以后皇宫大内就算是御书房，你也可自由出入，专心给朕熬药。还不快谢恩！这金牌皇子都求不来，有了他，这皇宫你横着走。奴才谢主隆恩。陛下，今日臣妾和小林子险些就见不到您了。那王德海不是已经伏法了吗？王德海是个奴才，哪敢强闯臣妾寝宫？他今日来拿人的时候，当众宣称是奉了皇后娘娘的口谕。皇后娘娘看臣妾不顺眼，臣妾受委屈没事。可小林子现在关乎着陛下的龙体安康，若是明日皇后娘娘再找个借口把小林子杀了，陛下谁来给您熬药啊？毒妇，他这是要断了朕的根啊！
皇上口谕，皇后御下不言，罚俸9成，闭门思过，好好反思。皇后娘娘，以后做事啊，还是要考虑周到些。谢李公公提醒，本宫知道了。王德海那个废物在哪儿？娘娘息怒，王公公他在净室房被皇上杖毙了。废物，全都是废物！不但没扒了那狗奴才的皮，还折了本宫的一枚重要棋子。母后，是谁惹您生这么大气啊？长乐，你来看母后了。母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太子哥哥出征北京未归，这宫里连个护着本宫的人都没有，现在就只有你还惦记着本宫。你是不知道，如今连华清宫的一个小太监都敢骑在母后头上作威作福了。岂有此理！一个死太监也敢欺负母后！唉，只怪母后人老珠黄，陛下最近越来越宠爱那苏贵妃，她下面那些奴才也跟着嚣张跋扈。母后别哭，儿臣这就去华清宫，非把那个狗奴才抽个皮开肉绽不可。长乐深受陛下喜爱，弄死个太监就像弄死个蚂蚁一样简单。狗奴才，本宫看这次苏婉儿怎么保你。哪来的疯丫头，敢在华清宫撒野！狗奴才，本公主你也敢还手，信不信我诛你9族？公主红衣金边，看来这位就是皇帝最宠爱的长乐公主了。我与这丫头无仇无怨，她却上来就针对我，摆明了是被皇后当枪使来找麻烦的。哼！那个触感，这怎么可能？净室房的太监明明都切干净了，他身上怎么会有真男人才有的东西？公主受惊了，奴才无意冒犯。你真是太监？奴才如假包换，连陛下都亲自验过。哼，好一个如假包换！本公主这2天正好觉得肩膀酸痛，听说你推拿手艺极好，马上滚来本公主的汤泉宫伺候本公主。小林子，过来，给本公主捏捏腿。想用美人计来试探我，今天小爷就教教你什么叫玩火自焚。奴才遵旨。小林子，你靠本公主这么近，难道就没有一点点心跳加速的感觉吗？公主殿下，奴才是残缺之人，不懂这些。本公主就不信了，这一脚踢下去，你是真太监还是假太监，立刻就能原形毕露。发布红颜任务，化解长乐公主的试探，并用纯阳推拿手将其彻底折服。任务奖励：绝品道具霸王龙金丸1，服用后可瞬间爆发极致阳刚之力，白银500两。当前长乐公主好感度-10%。好感度-10%，看来这小野猫还得好好调教。你要干什么？放肆！快松开本公主！公主不是让奴才伺候你吗？奴才这就让你好好舒服舒服。大胆狗奴才，你竟然敢轻薄本公主！来人！他竟然有反应，他真的是个假太监！天哪，他在后宫待了这么久，那苏贵妃岂不是早就……公主殿下，可是您3番5次主动试探我的，怎么现在发现奴才是真男人，反而害怕了？别欺负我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找你麻烦了。长乐公主防线崩溃，好感度飙升至30。现在才求饶，公主殿下，游戏既然开始了，什么时候结束，可就是奴才说了算了。长
长乐公主好感度大幅提升，当前为60，情窦初开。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奖励绝品道具霸王龙晶丸1，服用后可瞬间爆发极致阳刚之力，白银500两，已存入背包。这波将计就计真是赚麻了，不仅拿捏了这刁蛮公主，还拿到了保命神药。公主殿下，现在的你可比刚才拿鞭子抽奴才的时候可爱多了。你放肆！殿下，今天的事若是传出去，奴才固然要掉脑袋，但公主您千金之躯的清誉可就全毁了。我们做个交易如何？以后在这后宫，你罩着我，我好好伺候你。我不告诉别人就是了，什么都依你。你快放我上去，水里冷。开门！里面的人赶紧开门！皇后娘娘驾到！完了，母后怎么会突然过来？别慌。怎么能不慌？母后只要看一眼，我们就死定了。长乐，你在里面没事吧？那华寝宫的狗奴才向来不懂规矩，本宫实在不放心。为何进去这么久都没动静？不对，里面绝对出事了！来人，把门撞开！母后，你快让那些狗侍卫们滚出去！儿臣在洗汤浴。长乐，大白天的洗什么汤泉？长乐，本宫听说你把小林子叫来了，人呢？母后，那小太监贼得很，儿臣暂未找到事由向他发难，就先把他打发了。哼，算这狗奴才命大。你洗完早点歇息，本宫晚点再来看你。算你命大。行了，过来，继续给本公主按捏肩膀，伺候得好，本公主重重有赏。这刁蛮公主真把老子当成她养的狗了，老子可不吃这套。没空。狗奴才，你敢拒绝本公主？你给我站住！哟，这不是咱们华清宫的大红人小林子吗？真是长本事了。娘娘说笑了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还没歇息？本宫怎么睡得着？一会儿不见，就听说你被长乐那丫头叫去了汤泉宫，怎么想换新主子了？这妖妃消息还挺灵通，不过看这模样，怎么像是吃醋了？娘娘误会了，奴才只是去……行了，本宫不想听你狡辩，滚过来，给本宫按摩。今天要是按得不舒服，新账旧账一起算。得嘞。娘娘，您可得保重凤体呀！听说您被罚闭门思过，外头那些趋炎附势的奴才，一个个都等着看咱坤宁宫的笑话呢。本宫统掌后宫多年，这点风浪算什么？陛下不过是一时被那狐妹子迷了心智。娘娘说的是，只是那苏贵妃本就仗着陛下的宠爱，在后宫无法无天。以前有您在这儿镇着，她多多少少还得顾及些规矩。如今您落了这么个局面，那妖妃尾巴还不翘到天上去啊？等她再吹吹枕边风，这后宫哪还有咱们的立足之地？真以为本宫在这坤宁宫里出不去，就拿他苏儿没办法了？娘娘息怒，老奴失言。你过来。捆绑米了。娘娘，此计甚妙。只要这事儿一成，别说那小太监，就是苏贵妃这次也插翅难逃。去办吧，手脚干净点儿，别留下什么把柄。本宫倒要看看，这次谁还能救得了他们。废物！满朝文武全都是废物！江南水患连年不断，朝廷拨了那么多银子去修堤坝，结果一场秋汛全给冲垮了。
几十万流民无家可归，饿殍遍野。那群废物除了伸手要钱，还能干什么？奴才叩见陛下。陛下，今日的固元药膳熬好了，趁热服用效果最佳。端上来吧。朕这几日被这江南的水患闹得头疼欲裂，连用膳的心思都没了。江南水患，这帮古人治水就知道死堵，堵不住就决堤，这不纯纯的死循环吗？现代那些应急灾害管理方案，随便拿出一个来都能吊打他们。陛下何必为这等小事忧心？水患既然堵不住，何不加以疏导？几十万流民衣不蔽体，食不果腹，时间久了必定生事，倒不如让他们来个以工代赈。以工代赈？正是。朝廷与其白白发粮食养着流民，不如把救灾的钱粮当作工钱，雇佣这些流民去开凿新的河道，疏局引流。一来，水患有了宣泄的去处，堤坝自然安稳；二来，流民有了活干，还能吃饱饭，自然就不会聚众闹事，这不是一举两得吗？你一个小太监，还懂治理水患？陛下，治水如治病，气血淤堵死按硬压只会适得其反，唯有疏通经络方能痊愈。治水亦然，堵不如疏，与其白费钱粮养着灾民，不如让他们用劳力换取活路，化灾为利，此乃两全其美之法。好一个堵不如疏，好一个以工代赈。朕的满朝文武，成天只知道知乎者也，竟没有一个能想出这等务实之策。小林子，你再来看看这个。太子在北境抵御外敌，如今军饷告急，国库偏偏又空虚，户部那帮老顽固只会跟朕哭穷，你可有破局之法？回陛下，既然国库无钱，那便不从国库拿钱，朝廷大可实行盐引之法。盐引之法？何解？食盐乃天下必须之物，朝廷一直牢牢把控专卖之权，陛下只需下旨，天下商贾若能将粮食草料自行运往北境边关，交与太子大军，接着呢，朝廷只要按粮草数量自与他们盐引，凭此盐引，商贾便可合法贩卖官盐，从中牟利即可。如此一来，朝廷无需耗费一兵一卒一分一毫，天下趋利之商贾便会争先恐后地将粮草送往北境，边关之急，不攻自破。妙啊，简直是旷世奇谋！商贾重利，这等于是用商人的钱粮养朕的军队。奇才，真是天降奇才！满朝朱子贵，竟不如朕身边的一个小林子。从明日起，你除了给朕送那固元药膳，你便留在御书房，帮朕一起批阅这些奏折。陛下不可，万万不可啊！李德顺，你发什么疯？陛下三思，陛下，祖宗之法不可违，后宫宦官不得干政啊！这要是让那些言官们知道了，他们的唾沫星子都能把这御书房给淹了呀！一派胡言！什么祖宗之法，什么宦官干政？如今大周内忧外患，那些言官除了会骂人，还会干什么？朕这是效仿先皇，唯才是举，重用人才，不拘小节。你再敢多嘴半句，朕现在就拔了你的舌头！奴才知罪，陛下息怒。小林子定当为陛下肝脑涂地，死而后已。父皇，您骗人！哎呦，朕的乖女儿，谁又惹你生这么大气了？还能有谁？就是父皇您。您上个月就答应陪儿臣去皇家猎园狩猎，这都推脱了多少次了？这小丫头片子，穿上这身骑马装，倒是别有一番英姿飒爽的味道。看来上次在汤泉宫还没被收拾够，今天又跑来撒野了。长乐，不是父皇食言，你看看这满桌子的奏折，父皇实在是分身乏术啊。我不管，那些国家大事由满朝文武操心，您是天子，总不能连陪女儿骑马的功夫都没有吧？好，朕不陪你，但朕给你找个好陪练。你哥哥太子明日便要班师回京了，等他回来了，让他带着你去猎园，如何？儿臣才不要他陪，他那个人无趣的很，整天板着个脸，儿臣看见他就烦。太子明日回京？咦，这不是华清宫的那个小太监吗？父皇，儿臣看这个小太监就挺顺眼的，长得白白净净，看着也机灵。不如
就让他陪儿臣还有太子哥哥一起去狩猎吧。这，长乐啊，小林子不仅要给朕熬制固元药膳，朕还打算让他留在御书房帮忙参谋政务呢。这恐怕……父皇，儿臣就让他陪1天嘛，您连这点小小的要求都不答应儿臣吗？哎，你这丫头真是被朕惯坏了。罢了罢了，就让他陪你去吧，切记不可胡闹。听见没，狗奴才，还不快谢主隆恩，跟本公主走！奴才遵旨，定当好好侍奉公主殿下。娘娘，夜深了，喝口水，早些歇息吧。放下吧，今日本宫确实乏了，毛手毛脚的，退下。奴婢告退。好热，怎么回事？来人，本宫要沐浴。娘娘，奴才给您备了热水擦拭。这大半夜的搞什么？不对，这脸色发红，神志不清，这是中了春药啊！娘娘，您怎么了？奴才去请太医。小林子，别走，给我。娘娘，您清醒点，您被人下药了。本宫不要太医，要你。我操，这算什么事儿？老子虽然不是真太监，但也不能被霸王硬上钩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命都没了。娘娘，不可，你冷静点。检测到苏贵妃身中奇毒，宿主面临抉择：选择1，推开苏贵妃，寻找解药，奖励正人君子称号；选择2，顺水推舟，为苏贵妃解毒，奖励苏贵妃好感度飙升，获得极品双修功法。老子要是推开他，这妖妃欲火焚身暴毙了，老子也得死！拼了！娘娘，这可是您主动的，得罪了。娘娘，您讲点道理行不行？昨晚是您霸王硬上弓，我是被迫的。闭嘴！你不是太监吗？奴才体质特殊。再说了，娘娘，昨晚要不是我现身给您解毒，您现在早就没命了。此事，你要是敢泄露半个字，本宫诛你9族！把这件事烂在肚子里。如果让第3个人知道，本宫砍了你的脑袋！娘娘，不用如果，第3个人早就知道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昨晚给您端水的人是谁？他给您下药，能不知道昨晚发生了什么？春桃，这个贱婢竟敢背叛我！来人！去把春桃扣下，不用带来见我，直接拖到乱葬岗打死。手脚干净点儿，别让人看见。奴才遵旨。现在没有第3个人了。真是个心狠手辣的妖妃。奴才明白，娘娘昨夜操劳，多休息，奴才告退。哟，大清早的，各位公公这是在唱哪出啊？林总管，奴才受户部尚书张大人之托，特来给您送礼。张大人听闻林总管深得圣恩，能在御书房替陛下分忧，特命奴才送来东海夜明珠1对，外加白银2000两，感谢林总管。林总管，奴才受礼部尚书李大人之托，李大人说您日夜操劳国事，披肝沥胆，特献上千年野山参2株，和田玉佛1尊，还望林总管注意身体，不要太过劳了。兵部侍郎送汗血宝马1匹，大理寺卿送金条10根。古人云：3年清知府，
10万雪花银。我这刚在御书房混了几天，这帮朝廷大员就把我当9000岁供起来了。各位大人太客气了，既然是大人们的一片心意，那咱家就却之不恭了。东西都搬进院里吧。哼，你这狗奴才，好大的官威啊！连6部尚书都要排队给你送礼了。哟，公主殿下这是吃醋了？奴才收再多礼，那不还是公主您的人？少贫嘴，去换衣服，跟我走。去哪儿？城门口。太子哥哥今日班书回朝，父皇命满朝文武出城迎接，你陪我一块儿去。太子回朝，刚好去见识见识这位大周储君。太子殿下此番出征，威势更胜从前。听说在北境，殿下用计诱敌深入，一战坑杀北敌3万精锐，连下5城。这份战功，大周前所未有。何止是战功，30万北境逼防军，如今只遵兵符，不识圣旨。听说军中的将领全换成了太子的人，朝堂之上也是如此啊。6部之中有4部尚书都是太子一手提拔的，如今太子携大圣之威归来，更加不可同日而语了。殿下这城府手段，深不可测啊！权倾朝野，战功累累，还特么很有城府。看来这个太子不是水货，就是不知道日后的朝堂会不会变天。废物！一群饭桶！赈灾的粮食已经在路上了，现在却告诉朕，沿途各州府的官仓里连1粒调拨的陈粮都拿不出来，流民马上就要断粮，你们就给朕看这个！陛下息怒，今年秋收不佳，各州府确有难处。难处？平日里你们贪墨的时候怎么没有难处？陛下，何事生这么大气？这郭元药膳刚熬好，您现在正处于调理龙体的关键阶段，切不可急火攻心啊！小林子，你来的正好，这帮废物连这点赈灾粮的调拨都办不妥。父皇息怒，儿臣以为，既然官仓无粮，不如强行征调地方豪绅的存粮，凡拒不上交者，以延误军机和抗旨论处，抄家问斩，如此粮食之危可解。强行征调，这倒不失为一个雷霆手段。小林子，太子此计你觉得不妥？陛下，太子殿下的雷霆手段确实能解燃眉之急，那些地方豪绅也确实欠管教，殿下杀伐果决，实乃大周之福。只是地方豪绅盘根错节，若强行抄家问斩，恐逼得他们狗急跳墙；若他们联手囤积居籍，甚至暗中勾结流民生事，反而会引发更大的动乱。这隐患不得不防。你说的有理，那依你之见，该如何是好？回陛下，其实无需强抢，陛下只需下一道恩旨，凡地方豪绅主动捐粮者，按数量赐予不同品级的虚衔，或者在科举、经商上给予家族些许便利即可。虚衔，正是，这帮豪绅最缺的不是钱粮，而是社会地位和家族脸面。这对朝廷来说，虚衔不费一兵一卒，也不占实权，但对豪绅而言，这是光宗耀祖的大事，他们定会争相捐粮，甚至相互攀比。陛下，此计甚妙啊！不费朝廷一文钱，不仅能筹集到赈灾粮，还能安抚地方豪绅，实乃不战而屈人之兵的上上之策。小林公公这捐粮买虚衔之法，堪称绝妙，臣附议。好一个拿捏人心的阳谋！小林子，你又帮朕解决了一个大麻烦。太子啊，你这雷霆手段虽好，但治国还得刚柔并济。你看看小林子这办法，4两拨千斤啊！一个低贱的太监，竟敢在朝堂上驳我的面子，抢我的风头，这满朝文武竟也跟着一个阉人起哄。父皇说的是，小林公公果然机智过人。太子殿下谬赞，奴才不过是识人牙慧，全赖陛下圣明。这太子心胸狭隘，睚眦必报，看来今天算是把这位未来的皇帝给得罪死了。不过在这后宫里，不踩着别人的脑袋，怎么能站得稳？行了，
都退下吧，按小林子的方法去办。儿臣告退。哼。早就听闻小林公公口才了得，今日一见，才知传闻不虚。不过姑还是要提醒你一句，在这深宫之中，太聪明的人死得最快。以后在御书房，不该说的话，最好把嘴闭上。太子殿下此言差矣。奴才虽是个下人，但也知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奴才刚才所言，句句都是为了大周的天下苍生着想。难道太子殿下不这么想吗？好个牙尖嘴利的阉人，竟敢拿天下苍生来压姑！一个小小的太监，也敢这么跟姑说话？真以为父皇夸奖你几句，你就能只手遮天了？这太子还是个暴脾气，几句话就激怒了。姑现在就杀了你，看看父皇会不会为了一个死太监，降罪于大周的储君。住手！太子殿下，你疯了吗？小林子可是父皇现在最宠信的人，父皇刚才还吩咐他办事，你若是在这里杀了他，要如何向父皇交代？长乐，你为何护着这个阉人？他目无尊卑，顶撞于姑。什么顶撞？小林子刚才是替父皇传话出来的，你杀了他就是抗旨不尊，你想让满朝文武看笑话吗？这丫头向来深得父皇宠爱，若真闹起来，对姑不利。这狗奴才暂且留他一命。算你命大，我们走着瞧。快走！你这狗奴才，你是不是活腻了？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？多谢公主殿下救命之恩，不过奴才没主动招惹他，是他自己找上门来的。你还敢嘴硬？太子哥哥在北境带兵多年，杀伐决断。今天要是没有我，你这颗脑袋早就搬家了。你给我听好了，以后在宫里见到太子哥哥必须绕道走，绝对不要再去招惹他，否则连我也保不住你。听明白了没有？公主殿下这么关心奴才的死活啊？呸！谁关心你了？本公主是怕你死了，没人给我捏肩。是。奴才这条贱命以后就全仰仗公主殿下了。一个低贱的阉人，竟然敢当着满朝文武的面驳姑的面子，当真该死！皇后娘娘驾到！都滚出去！皇儿，你刚回朝，根基未稳。何必为了一个拈狗如此大动肝火，平白失了储君的气度？母后有所不知，父皇如今被那小太监迷了心窍，竟然让他在御书房参政。今日若不是长乐那死丫头护着，姑早一剑劈了他。哼，长乐又是他，这丫头和那苏婉儿一样，处处跟本宫作对。皇儿，你想杀他，何须亲自动手，脏了你的剑？3日后便是皇家狩猎，本宫打听过了。长乐非要拉着那狗奴才一起去。母后的意思是，殿下，猎苑深山老林，豺狼虎豹众多，刀剑无眼，发生点什么意外，再正常不过了。好，孤倒要看看，这次在这荒郊野外，还有谁能护得住他？小林子，快上马！今天本公主非要拔得头筹，你给本公主好好牵马坠灯。公主殿下，奴才这身子骨，您可悠着点折腾。这猎人气氛不对，太子那眼神跟毒蛇似的，今天怕是有一场硬仗。公主，
脱臼了，忍着点儿。大胆阉狗，竟敢意图谋害公主！来人，给姑就地格杀！住手！太子哥哥，是我自己不小心坠马受伤的，跟小林子没关系。长乐，你受惊过度，意识不清了。这狗奴才居心叵测，姑这是在救你。公主殿下重伤，意识不清醒，把她拖开。我看你们谁敢动她！今天要想杀她，就先从本公主的尸体上踏过去。好，既然你非要护着这阉狗，那就别怪姑这个做哥哥的心狠了。放箭！不要！3名弓箭手在左，2名在右。以我现在的身体素质，想要躲开第一轮骑射根本不可能。拼了！就算死，也不能让这小丫头替我挡箭。给姑发！殿下，殿下，快停手！混账东西，没看到姑正在清剿刺客吗？惊扰了姑，你有几个脑袋够砍的？殿下息怒啊，是宫里来人了。御前总管李公公带着圣旨，此刻已经到了狩猎台。父皇的圣旨，这道圣旨来的还真是时候。圣旨又如何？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这狗奴才意图谋害公主，姑今日就是先斩后奏，父皇又能奈我何？太子殿下，您可想清楚了，杀我不打紧，可若是公主遇难，再加上抗旨不遵的罪名，殿下这是打算在这猎院里直接黄袍加身，举旗谋反了吗？你敢诈姑？这阉狗说的没错，30万边防军虽听我调遣，但此刻我身在京城，若真的同时坐实了谋害手足与抗旨不遵的罪名，父皇大可名正言顺将我拿下，为个死太监搭上储君之位，太不划算。殿下，万万不可冲动啊！李总管刚才特意交代了，皇上指名道姓，要小林公公立刻去接旨，说是有10万火急的国事，耽误不得半刻呀。10万火急的国事，父皇遇到10万火急的国事，第一时间找的竟然不是姑这个监国数年、立下赫赫战功的储君，而是找一个死太监。大周的江山，什么时候轮到一个阉人来做主了？殿下，刀剑无眼。皇上既然有10万火急的国事找奴才，奴才若是缺了胳膊少腿，怕是没法给皇上分忧了。算你命大！姑倒要看看，你一个阉人，在这大周的朝堂上，还能翻出什么浪花？我们走。小林子，你没事吧？刚才吓死我了。公主放心，奴才这条命硬得很。不过，这笔账，奴才迟早要讨回来。林霄，父皇如此着急唤我们回来，定是有要紧之事。北邙使团来者不善，你要小心一些。公主放心休养，其他的交给我。大周陛下，这9龙玲珑锁乃我北邙国师呕心沥血之作。一炷香烧完之前，若大周朝堂无人能解开此锁，那我北邙30万铁骑明日便扣关南下。堂堂大周，满朝文武，难道连一个破锁都解不开吗？内阁大学士呢？陛下，此屋内部机关极其复杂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臣无能为力啊！父皇息怒，儿臣愿意一试。北邙圣女当朝挑衅，若姑能在满朝文武面前亲手破了此锁，便是当着列祖列宗的面压下了北邙的气焰。这天下终究是姑的。这玲珑锁内藏玄机，若不得其法强行破坏，姑如何行事，胡须你来智慧。这锁里竟然暗藏杀机，
你们好歹毒的心思！看来大周是真的气数已尽了。这天下迟早是我们北莽的。放肆！检测到极品红颜拓跋玉，触发临时任务：破解九龙玲珑锁，打脸北莽圣女。任务奖励：寿命增加5年，获得绝世体质，百毒不侵。区区一个鲁班锁的变形机关，也敢在老子面前班门弄斧？陛下，让奴才试试吧。荒唐！你一个伺候人的阉人，懂什么机关造物？这是关系两国邦交的大事，岂容你在这丢人现眼？还不快滚下去！父皇，此人不知天高地厚，若让他碰了九龙锁，解不开事小，损毁国器，惹怒使臣事大。此等大事，岂容奴才儿戏？请父皇三思。都给朕闭嘴！凌霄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你若解不开，朕现在就诛你9族！奴才愿立军令状。去。大周无人可用了吗？竟派一个太监来送死。你若怕了，现在跪下磕头，本圣女饶你一命。这机关的触发方式很特殊，再结合刚才太子强行扭动触发毒针的情况，错不了。我在藏书阁的古籍里看过这东西的设计图。圣女刚才说，这是北莽国师呕心沥血之作。自然，此物天下无双。天下无双？这分明是照搬我大周古籍《天宫录》残卷中的八卦连环扣。只可惜你们国师学艺不精，连核心的泄压槽都装反了，导致内部机矿卡死。若是懂行的人，刚才只需听声音就能听出破绽。你胡说八道！你一个阉人懂什么？有本事你解开！看好了，解开了！这怎么可能？他看几眼敲2下就解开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解得好！不可能！我国师耗费3年才研制出的机关，你10息就拆了。别急，还没完。这叫十面埋伏，是我用你那些破铜烂铁随手改的，一炷香为限。圣女若是能解开，我大周割地赔款；若是解不开，带着你们的人滚出京城。张大人，大周真是卧虎藏龙，竟然有你这等人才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大周一个端茶倒水的太监罢了。圣女，香快烧完了。这上面连个锁眼都没有，根本没有入口。天下机括皆有法门，解不开，就是你北莽技不如人。我解不开，今日我北莽认栽。我们走。哈哈哈哈！好，痛快！凌霄，你今日不仅保住了我大周颜面，还逼得北莽圣女当众低头，真乃朕的福星。为陛下分忧是本分。哎，今日你立下护国奇功，若只赏你金银布匹，岂不让天下人寒心？陛下圣明，林公公的确立下大功，不如破格提拔为内务府总管太监。父皇，一个阉人，赏些真金白银便是了。内务府总管之职干系重大，不可坏了规矩。规矩？若非凌霄，大周的规矩今日就被北莽铁骑踏破了。传朕旨意，自今日起重启我大周开国绝密机构龙影卫。龙影卫，那可是开国时。凌霄听旨，
朕封你为龙影卫大都督，着4品武将飞鱼符，直属朕一人管辖，不再受内务府节制，即刻上任。臣谢主隆恩。朕再赐你尚方宝剑，享皇权特许，监察百官之权。满朝官员无需请旨，可先斩后奏。龙隐卫大都督，先斩后奏之权。父皇这是在姑的枕边放了一把能要命的刀。父皇不可，祖宗之法不可违。太监干政，手握生杀大权，乃是大忌。陛下，不好了！长乐公主狩猎受伤，流血不止，正哭着喊着要见你。什么？快，百家长乐寝宫，传太医。依依，太医，公主伤势如何？父皇，是他，太子哥哥在猎场亲自带人围堵我，他要杀我！哎呦，这太子殿下怎么连自己的亲妹妹都下得去手啊？苏轼，你闭嘴！陛下，一定是受了惊吓，脑子糊涂了。太子一向疼爱妹妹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种大逆不道之事？这分明是有人挑拨离间。我没有糊涂，我亲眼看到他就在现场，亲耳听到他下令放箭。父皇，你要为儿臣做主啊！逆子，你这是一己私利，连手足之情都不顾了吗？陛下，不可！你千万别听信一面之词，伤了太子啊！太子，这次我看你怎么狡辩。我亲眼看你在场下令，父皇最疼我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儿臣救驾来迟，让妹妹受惊，险遭贼人毒手，儿臣罪该万死，请父皇赐死。你说什么？太子殿下，事到如今，您就别演戏了。公主可是亲手指认了您当时就在现场。父皇，儿臣若是想杀妹妹，岂会留下活口跑回来指认自己？那分明是逆贼易容成儿臣的模样，意图栽赃陷害。父皇，这便是那伙刺客中的头目。儿臣赶到猎场时，正巧抓住了他。说，到底是谁指使你们暗杀公主？若敢有半句虚言，朕诛你9族！是镇南王。镇南王？父皇，儿臣半月前便察觉镇南王有异动，今日听闻猎场有变，立刻带兵前去营救。只可惜去晚了一步，让妹妹受了惊吓。这信是从这刺客身上搜出来的。那些刺客为了栽赃儿臣，甚至有人特意易容成了儿臣的模样，在场发号施令。你撒谎！那根本不是易容，太子哥哥那就是你，华成辉我也认得。依依啊，母后知道你受了委屈，可这人证物证俱在，一定是被那易容的贼人吓破了胆，看花了眼啊！这易容术未免也太巧了些。苏轼，镇南王谋反的铁证就在陛下手里，你还敢在这里阴阳怪气？好高明的手段，随便抛出一个替死鬼，再扯出一个证件不合的藩王，人证物证俱全，就算长乐公主亲眼所见，也能被他用易容2字搪塞过去。这太子不好对付。镇南王手握重兵，确有不臣之心，可太子难道就干净？但这证据做得滴水不漏，若仅凭长乐一面之词就废黜储君，朝堂必将大乱。父皇，您不信儿臣，他真的要杀我。依依，此事干系重大，朕自会查明真相。父皇，凌霄，臣在。你是龙影卫大都督，刚才又亲历了猎场之变，你告诉朕，这刺客究竟是谁的人？阉狗，你若敢乱说话，本太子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说，你到底看到了什么？皇帝老儿根本不是真的要我指认太子，这大周内忧外患，若此时因一桩没有铁证的刺杀案废除当朝储君，朝堂立刻就会四分五裂。皇帝问我
是在找一个能保全皇家颜面、不用动太子的台阶。凌霄，你说话呀！你快告诉父皇，是你亲眼看到的。我若此时头脑发热，顺着公主强行指认，不仅扳不倒太子，今晚我和长乐就会因为知道的太多暴毙在宫里，活着才有翻盘的机会。回陛下，当时列场遇袭，刺客皆黑布明面，场面混乱。太子殿下带兵冲入密林时，距离甚远，中间又有树木阻挡。奴才确实没有看清是谁放的冷箭，或许真如太子殿下所言，是逆贼易容，一场误会。陛下您听，林都督可是龙影卫，他的话最是公允。一定是被那些易容的贼子吓坏了，这才错怪了他的太子哥哥啊！哎呦，皇后娘娘说的是，连林都督这等高手都没看清，可见那刺客的易容术有多高明。只是苦了咱们依依公主，太子殿下带兵离得那么近，却还是让公主挨了这么重的一箭，真是可怜劲儿的。苏氏，你一再挑拨皇家骨肉亲情，到底是何居心？臣妾只是心疼公主白白受苦罢了。都给朕闭嘴！既然连凌霄都没看清，此事便不可妄下定论。朕难忘之事，朕会交由大理寺暗中查访。太子，你救驾有功，退下吧。儿臣遵旨。算你识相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帮他撒谎？公主，现在的局势，陛下根本不可能。闭嘴！滚！你这个贪生怕死的懦夫！我瞎了眼才会信你！滚出去！我再也不想见到你！滚啊！都下去，守在门外。别碰我！你滚！我不用你管！别动！为什么？你明明知道太子想杀我们，为什么不帮我作证？连你也要背叛我吗？公主殿下，太子势力根深蒂固，仅凭眼泪和空口无凭的指控，陛下根本动不了他。杀人诛心，打蛇不死，反受其害。如果我今天顺着你的话说，逼得陛下下不了台，今晚这皇宫就会发生血洗宫位的兵变。兵变？他敢？那我们该怎么办？就让他一直欺负我们吗？放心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替你报仇。小林子，本宫信你。母后，今日就差一步，那阉狗不仅没死，父皇竟然还把龙影卫交给了他。有了尚方宝剑，他日后定会咬着我不放。慌什么？今日他没敢当众指认你，就说明他投鼠忌器，不敢硬碰硬。苏氏那个贱人和林霄穿一条裤子，确实不能留了。父皇如今越来越偏心长乐，儿臣怕夜长梦多。别忘了，你亲舅舅手里握着京城外的驻军大权，只要户部的钱粮还在咱们手里，局势就乱不了。若是你父皇真的老糊涂了，非要动你的储君之位，大不了让你舅舅提前带兵进城，帮陛下体面的退位。今日你在大殿和长乐那里应对的不错，若是你真在陛下气头上指认太子，今晚这皇宫怕是要见血了。太子势力太大，不仅有户部支撑，城外还有他舅舅的兵马。城外归他舅舅管，但你别怕，这皇宫内院的禁军统领可是本宫的亲生父亲，在这宫墙之内，太子还翻不了天。娘娘，太子步步紧逼，咱们总不能一直防守。打蛇打7寸，太子养私兵结党营私，靠的全是户部的银子。你要动他，就必须先断了他的钱袋子。户部尚书赵有德，从何查起？明日一早，赵有德要打着太子的旗号，
亲自押送10万担赈灾粮前往江南。户部过库早就空了，你猜那几10辆马车里装的到底是什么？江南水患，太子殿下心系灾民，日夜难眠。这10万担赈灾粮是太子殿下从自己府库中挤出来的银两才买。太子仁德，大周知府。大家快请起，本宫身为储君，自当为父皇分忧，为百姓解难。赵大人，时辰已到，出发吧，切莫耽误了灾区的救援。臣遵命。林霄，太子殿下亲自筹结的10万担赈灾粮，你也敢拦？耽误了江南几10万灾民的救命粮，你长了几个脑袋给我砍！龙影卫办案，奉旨监察百官，这车里装的是什么？查过才知道。放肆！这10万担粮食是姑变卖东宫奇珍异宝，掏空府库换来的。姑日夜悬心灾区，你却在此胡搅蛮缠，难不成你想眼睁睁看着江南百姓饿死吗？太子殿下仁义，这太监分明是故意刁难，快放粮车过去，救命要紧啊！太子殿下息怒，臣等必将此事上奏陛下，严惩此离。林都督，听听民意吧，你手里就算有尚方宝剑，也不能挡着天下人的活路，赶紧把路让开。变卖奇珍异宝，掏空府库，在老子的系统面前，一切伪装都是白搭。检测到宿主指令，破望金筒已激活，扫描完毕。目标物品解析：表层覆盖3寸粟米，内部填充物为劣质黄沙，霉变碎石，粮渣比例为1:9。好一个10万担赈灾粮，拿黄沙糊弄江南的灾民，钱全进你们户部和太子的腰包了吧？今天老子就扒了你们的皮！你干什么？灾粮种地，闲杂人等退避！滚开！林霄，你若敢损坏灾粮，姑今日必取你性命！禁军何在？赈灾粮，殿下怕是瞎了眼。啥？怎么会？户部尚书贪没赈灾官粮，以杀充粮，形同谋逆。龙影卫听令，给本都督拿下！谁敢阻拦，尚方宝剑伺候！铁证如山，今日若强保赵有德，父皇必定严查，到时候连姑也会被牵扯进去，只能弃车保帅。赵有德，你这国贼！父皇将赈灾重任交托于你，姑更是日夜协助，你竟敢以杀充粮，欺瞒父皇，辜负皇恩。姑对你信任有加，你却做出此等大逆不道之事。殿下，您不能不管微臣啊！微臣都是按照您的吩咐办事的呀。这10万担粮食换来的银子，微臣一分没留，80%送进了东宫的库房。闭嘴！乱臣贼子，死有余辜！好一个断臂求生，为了撇清关系，连自己最得力的钱袋子也能当街砍了。林都督，赵有德贪没赈灾粮，污蔑姑的清誉，姑已将其就地正法，这案子到此为止了。主犯虽死，赃款未获。龙影卫听令，立刻查封户部尚书府，所有家产全部抄没，府内上下无论是谁，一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。林霄，赵有德已死，你还要查抄他的府邸？殿下，臣奉旨办案，这10万担粮食的赃款，臣得一分不少的找回来送往江南。殿下如此阻拦，莫非赵有德刚才说的东宫库房确有其事？圣女，那大周太子竟然当街杀了户部尚书，这个叫凌霄的太监似乎有些手段。一个小太监竟然逼得太子断臂求生，有意思。赵有德被抓，户部的银子全断了，没有银子，姑拿什么养兵？林霄，姑一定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林都督，你面前的沙盘是我北莽边军布下的绝杀阵，若你能破此阵，我满足你一个心愿；若是不能，你要为我做一件事。本都督没空陪你玩沙子，告辞。只要你能破解，
我便断了跟贵国太子之间的合作。你要知道，单单一个户部尚书可撑不起贵国太子的财力。怎么，太子与敌国圣女暗通款曲，让你很意外？成交。破阵，你们北莽的破规矩，本都督可没兴趣遵守。凌霄，我让你破阵，你却毁我沙盘，你敢戏耍于我？戏耍？你这破阵全靠地形死守，但你忘了，大军未动，粮草先行，而比粮草更要命的是水。你这阵型的死穴就在水源，我只需派5000轻骑截断上游的清风江大坝，不出3天，你镇里的50万大军连一滴水都喝不上，全得变成干尸。不可能，这阵法是我推演了3年。圣女，滚开！想让他死，你们就碰他！好霸道的寒气，激活攻心，导致体内的玄冥真气暴走了。算你命大，老子练的正好是纯阳功法。不行，寒气已经深入经脉，光靠推拿根本压不住。好暖，别走，让我抱抱，给我。冷，我冷，抱紧我。北莽圣女好感度加80，奖励已发放。万法不侵体质，无视一切剧毒与巫蛊，寿命5年。从今天起，太子的1分钱也别想从北莽拿到。是，我马上修书回王庭，断绝与东宫的一切往来。北莽在京城的暗探，全凭都督调遣。母后，拓跋玉倒向凌霄了，儿臣的资金万元全断了。凌霄手里有尚方宝剑，他下一步就要来杀儿臣了。废物，哭有什么用？衍圣之术，这上面是西域奇毒，见血封喉，常规手段对付不了凌霄，只能走这一步。传钦天剑，今晚把这东西混进皇上的安神汤里。弑君！皇上一死，你即刻登基，第一道圣旨就是把凌霄千刀万剐。都督，坤宁宫刚送来的加急请帖，皇后娘娘以祈福还愿为由，明日午时设家宴，点名让您随侍陛下。太子的钱粮全断，到了绝境，这老妖婆突然设家宴，绝对有诈。破望金筒已开启。警告：检测到极度致命的剧毒与巫蛊之气，目标方位：皇宫坤宁宫。祈福还愿，老妖婆，你这是准备在明天的家宴上给皇上端断头饭啊？陛下，这是西域刚上贡的琥珀酒，臣妾特意温过。好，皇后费心了。检测到目标物品，破望金筒已激活。警告：检测到高浓度西域奇毒，见血封喉，沾唇即死。这老妖婆真敢在酒里下毒！我现在要是直接打翻，她肯定倒打一耙，治我个大逆不道之罪。来，今日家宴，朕先饮此杯。
管不了那么多了。放肆！林霄，你这狗奴才敢冲撞龙体！来人，把这刺客给本宫拖出去，就地砍了！林霄，你疯了不成？还不给朕跪下！陛下，臣不是冲撞龙体，臣是在救驾。这酒中掺了能化尸溶骨的千机散，陛下若饮下此酒，此刻穿肠烂肚的就是您。父皇，您当心！你要毒杀朕！陛下，臣妾冤枉，臣妾没有，是这个倒酒的宫女，是她暗中在酒壶里做了手脚，想要陷害臣妾。奴婢没有，奴婢冤枉！皇后娘娘，您这锅甩的可不高明。这西域贡酒是您亲自从坤宁宫带来的，刚才也是您亲自倒的酒。这小宫女就算有10个胆子，哪来的机会下毒啊？苏娘娘说的对。哼，娘娘推脱的倒是真快，可惜臣这还有一位老熟人，想让娘娘见见。陛下饶命！是皇后娘娘逼臣的，酒里的千菊散是娘娘让臣配的。坤宁宫的床底下还有娘娘用西域奇毒浸泡、写着陛下生辰八字的草人啊！毒妇，传朕旨意，废除后位，将皇后一族满门抄斩。太子，你做什么？母后糊涂啊！儿臣实在听不下去了。儿臣万万没想到母后竟会做出如此大逆不道之事，儿臣对此一无所知，险些被母后连累啊！太子殿下这刀可真快，一刀下去，监正是死透了。只是太子殿下日日去坤宁宫请安，与娘娘母子连心。娘娘在床底下扎草人这种大事，殿下当真一丝风声都没听过。臣妾怎么觉得殿下这倒像是杀人灭口呢？苏娘娘，你休要胡言乱语，姑是清白的。连亲生母亲都能毫不犹豫地捅刀子，真够狠毒。不过今天谁也救不了这老妖婆。好一个杀人灭口，好一个大义灭亲！你这无能的废物，你眼里只有这个胡媚儿。本宫为你打理后宫数10载，你却任由他们作践本宫。你这疯妇！还有你，长乐，你以为当初你遇刺是意外？那是本宫和太子亲手安排的。本宫就是要绝了这老废物的后。你胡说！你疯了！姑没有，父皇，姑没有啊！太子殿下，这刺杀皇妹的罪名，您是打算再夺一次刀，把皇后娘娘也捅死，来以证清白吗？毒妇失德，谋逆弑君，即刻褫夺皇后尊号，打入冷宫，赐3尺白绫。臣领旨，龙影卫听令，咱们去送皇后娘娘上路。
今天你在坤宁宫高高在上打我巴掌的时候，想过今天吗？你看看你现在这副样子，你连我宫里的一条狗都不如。陛下赐了白莲和毒酒，让你赶紧死啊！贱人，本宫就算是死，也是大周的正宫皇后，你永远是个妾，是个妾！林萧，你这阉狗，你别得意！我儿是太子，是真龙天子，等他熬过这一关，他一定会把你千刀万剐，把你剁碎了喂狗，替本宫报仇！太子，你死了，下一个就轮到他了。上路吧，娘娘。不可能，我儿是真龙，不可能！对，这就对了。姐姐，赶紧把脖子套进去。黄泉路冷，别让阴差等急了。林萧，本宫在下面等着你。本宫要亲眼看着你死无全尸，看着你们一个个下地狱。娘娘放心，黄泉路上您不孤单，太子很快就会去陪你。不，我儿是皇帝，他一定会当皇帝！不好！是你害死了我的母后！殿下可看清楚了，皇后娘娘上路的时候很不体面，这白绫上的血是她临死前挣扎硬生生抓破的。乱臣贼子，祸乱朝纲，信不信姑诛你九族？我一句话就让陛下杀了你的母后，不想诛我九族？太子殿下还是先想想怎么说服陛下吧。殿下，户部没了，皇后死了，你猜陛下接下来会不会一道圣旨废了你这个储君？废除？不可能！姑是嫡长子，姑是太子，他不能废姑。储君之位从来只留给活人。母后死了，户部没了，这阉狗说的对，接下来就是我的死期。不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我不能死在这冰冷的东宫。父皇老糊涂了，被妖人蛊惑，心智大乱。传姑的太子令，立刻调集城外3大营8万大军。今夜，姑要诛阉贼，清君侧。开城门，迎太子入宫，清君侧。当姑者死！清君侧，诛阉党！发生了什么？来人啊！外面怎么回事？护驾！皇上，太子反了！3大营8万叛军已经攻破天武门了！逆子，这个畜生逆子！御林军呢？林萧呢？快去叫林萧来护驾！阉狗，姑的8万大军已至，皇宫外围尽在姑手。就凭你这区3000人，也敢挡姑的路？现在跪下，挥剑自刎。姑心情好，或许还能留你一具全尸。殿下，大周建国300年，还没出过踩着太监尸体过去的叛军。
螳臂当车，杀！破望金瞳，开！这么多破绽，连北莽的军事水平还不如。龙隐卫听令，左翼结援阵，西入敌方第3排盾系，右翼持长戟城风使阵，凿穿敌方第5排步兵，左右穿插，交替绞杀。怎么可能？那是孤最精锐的重甲盾阵！混蛋，给孤顶住！上啊，上去填补缺口！给我破！废物，全都是废物！几万人杀不了一个死太监！推上来，把重骑给孤推上来！给孤将他射成肉泥！林霄，你就算有通天的本事，也挡不住孤的攻城重器。同心上弦，发动第2轮骑射，孤要看着他被钉死在太和门上。怎么回事？哪里来的军队？给孤拦住他们！本圣女的男人，除了我，谁也不能动。真霸气，媳妇儿。闭嘴，别乱叫。这些人只是父王派来保护我的北莽高手，人数不多，根本挡不了太久。如果你想让那老皇帝活命，最好现在就带着他逃离皇宫，我会为你们殿后。无妨，咱们的援军马上就到了。燕狗，你的死期到了！我看这次还有谁能救你？全军出击，给孤把他们剁成肉泥！杀叛贼，救陛下！大周禁军奉命诛杀叛逆，所有人听令，一个不留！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为孤杀出一条血道来！父皇，我找到你了！别过来，逆子，你别过来！退后！都给孤退后！你们再敢往前走一步，孤现在就弑君！
皇儿别冲动，你不就是要皇位吗？朕给你，朕明天一早就下诏传位给你。杀了你，孤依然能称帝。小林子，救朕！快救朕啊！慢着，殿下，大势已去，外面全是禁军，你不可能逃得掉的。只要你现在放了陛下，想要什么条件都可以谈。若你想走，我保你安全离开京城。太子哥哥，长乐求求你了，别杀害父皇！太子殿下，千万别做傻事，你若真下了手，便是千古罪人，连个权势都留不下呀！太子殿下，回头是岸。谈条件，保姑离开。你不说话，姑差点就把你这个死太监给忘了。是你逼死姑的母后，是你断了姑的储君之路。姑就算今天走不出这大殿，也要拉着你一起陪葬。父皇，你想活命是吧？杀了他！只要你下令处死这个阉贼，让他给我母后偿命，儿臣立刻放了你。苏统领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朕命令你立刻将凌霄就地正法，快杀了他换朕的命！陛下，若非小林公公未雨绸缪，叛军不会被平息得如此之快。他是大周的恩人，少废话！朕让你杀了他，你敢抗命？臣不敢。卸磨杀驴，老家伙，早知道你是这种货色，小爷就不该救你。父亲，您不能杀他。贵妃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放肆！堂堂大周的贵妃，竟敢当众护着一个低贱的阉人！女儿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可是皇命！赶紧给我让开！父亲，女儿绝不能让您杀他，因为我已经有了他的骨肉。你竟然不是太监！老东西，你自诩英明一世，没想到啊，你居然被自己亲手养的假太监硬生生戴了一顶天大的绿帽子！你这辈子简直就是一个天大的笑话！可笑，可笑啊！杀了他！快给朕杀了他！父皇，您就饶了凌霄吧，儿臣也心仪凌霄，而且儿臣早已经是凌霄的人了。你们！陛下，父皇！太子大逆不道，挟持圣驾，如今气死陛下，此乃十恶不赦的弑君之罪。苏统领，此刻不动手，更待何时？立刻诛杀叛贼，替陛下报仇！林霄竟然不是太监，这小子是我未来亲外孙的亲爹，那我们苏家现在和林霄就是一条船上的人。若是陛下醒过来，禁军听令，太子谋逆弑君，罪无可恕，给我杀！老不死的，姑落到今天这个地步都是你逼的。姑就算今天死在这里，也绝不便宜了你们这群贱人。母后，儿臣这就让这老狗下去，给你偿命！凌霄，父皇死了，太子也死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？如今太子弑君被诛，其他皇子早亡，京城再无皇室男丁。明日天亮，消息传出，幽州王手握10万铁骑，平南王掌控江南钱粮，他们必然会以此为借口，起兵杀向京城。想活命，
想镇住这些藩王，大周的皇座上就必须坐着一个名正言顺的嫡出皇族，而你，长乐公主，将成为大周第一位女帝。不行，满朝文武不会服我的，他们会杀了我的。满朝文武不服，我来杀。你只要坐我那张龙椅。从今天起，我凌霄以辅政大臣的身份摄政监国。我站在这里，谁也动不了你。禁军统领苏导温参见摄政王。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陛下，陛下遇刺了，陛下驾崩了。先帝遗诏，太子谋逆弑君，已经伏诛。先帝临终传旨，将大统传位于长乐公主。本都督奉先帝遗旨，加封辅政大臣，即日起摄政监国。谁赞成？谁反对？荒谬！你一个身有残缺的阉人，竟敢伪造先帝圣旨，妄图摄政，否极司臣，自古没有。长乐公主乃是女流之辈，怎能登基称帝？这是要断送我大周300年的基业。老夫就算是一头撞死在这大殿柱子上，也绝不认这伪诏。杀人了！阉党当众诛杀朝廷命官，我们和他。臣遵先帝遗诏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摄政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，有事早奏，无事退朝。启奏陛下，江南3省水患已平，河堤已修缮，按惯例应免除当地3年赋税，并开仓放粮。此事涉及国库银两调拨，请陛下定夺。此事全凭摄政王定夺。准，江南免税3年，户部即刻拨粮。臣遵旨。启奏陛下，北莽使臣已抵达京城外30里处驿站，他们递交国书，提出愿与大周结秦晋之好，年年进贡，岁岁称臣。通关文书与国书已呈递在案，请陛下批阅定夺。全凭摄政王定夺。恭喜宿主完成终极目标，红颜图鉴大圆满，一代霸主成就达成，奖励发放，绝世神功，天下第一。准奏。